好，大家好，那我们又见面啦。先在这边跟大家道个歉哦，因为昨天后半段的教学，因为我麦克风没有设定好，所以在游玩的过程中会比较杂乱，所以我今天再重新录一次。对，那我们昨天是先到。好，换个麦哦，可能声音会有一点点不一样，不过基本上没什么差。那我们开始的时候呢，通常我们会打连接，在连接 URL 这边，我们通常会打 osu.ppy.sh，这个连接可以直接到我们的官网，或者是说你可以直接在搜寻引擎上直接搜寻 osu，第一个就会直接连到 PayPay 这个网站哦，因为是一样的。对，那我就不多做解释了。对，那一开始呢，你登录的时候，一开始进来这页面是这个画面哦。那如果你没有玩过，或是说今天才开始看我的影片，想开始试试看这游戏，这边右上角有一个 Download OSU，就点这个。对，进来之后呢，这里就有主程式可以下载哦。那左边是这个，它有一个下载程式，因为它只是一个下载器，然后抓到电脑之后再安装。那右边是离线下载，那我这边是直接用离线下载的方式哦，才不会太久。那左下角已经在下载这个主程式，那我先大致上跟大家说明一下哦。那右上角这边就是有一个 New，就是顾名思义呢，就是新手，就是你没有账号就点这个。那他是因为我侦测到说我原本有登录过我的账号了，所以他问你说，是不是忘记密码，还是说这要注册是因为这个账号不是我的这样子？然后这边提醒一下大家，就是因为这游戏不像 NORPG 游戏说什么，会有说你的今天要多开一个账号，然后要玩不一样的角色、职业之类的问题，因为这游戏基本上一个账号就可以玩到底哦。那也建议大家真的不要以身试法，就是说，开多账号看会怎样？因为真的有之前有案例，就是说蛮有名的玩家多开账号，然后他的分身账号跟主账号都被 ban 了，都被封锁这样，那他之前的记录就功亏一篑了，蛮可惜的哦。那这意思是说，右边图片的意思是说，他可以即使你有一台电脑，那和家人共用的话是没问题的。那至于他神论系统是怎么判别的，我就不太清楚，对，它有它的机制这样子。对，那我这里稍微简介一下。那注册完之后呢？注册完之后呢，你就可以在这边进，一样是进来这边右上角就可以 log in，那登录你的账号。进来之后呢，上面这边可以抓图，到右边数过来第三个或左边数过来第四个，这有一个 bitmaps。那它这个游戏有趣的地方是它的图是经由它里面有些设定一些，也是玩家，那他是管理员阶级，会负责审核这些图，那这些图也都是由各个玩家上传的哦。那至于审核机制呢，我这边就不再多做说明，因为其实这个也算是蛮深入的。如果说你进来这个游戏世界之后有兴趣的话，可以再进来做，可以在游戏中问人家，或者说这怎么达成的这样子。对，那这些都是有认证过的图哦，那点进去之后都会有排行榜。那稍后在游戏中也会看到哦。那下载的方式呢？假设你今天可以试听这张图。如果你喜欢，这张图可以打开看。那你这边除了点进来之外，这里有一个 download bitmaps，没有 S 哦，download bitmap 就是这里就可以直接下载。那右边呢就是没有影片的，那它下载来，因为没有包影片，它档案就比较小。那下来就比较快这样子。那有些需求，有些人会需要有影片，那或者是说这边有更快的方式哦。这里会有一个，这里会移到这边就会跳出这个，右边就会跳出这个东西。那这个是加入最爱跟讨论这个图，还有这是下载。那它你可以注意看哦，它分成下载跟 no video，这里有一个 novid，那就是不用抓影片的下载方式。对，那主要是从这边下载哦。那我先随便下一张。待会可能会用上，那它左下角就开始跑了。那这主要是我们的 Map 系统。那这边的话有一个 Ranking，因为这游戏中你说所有达成的图，就是
所有打图的累积会有一个，它会有一个计算公式，算成一个总分的分数。那绝对不是所有图加总哦，因为以前的排名是从全部分数加总，所以你打越多就越高排名。那之后呢，改成这种效能值，就是说它会有假设中你所有的图中选出，比方说前20名或前40名高积分的，然后做一个加总。那也很巧说，诶，现在台湾第一刚好是世界第一哦，那这微科蛮厉害的哦。那进来登录进来之后呢，右上角这个功能我也不多做，还是稍微说明一下好了。那右上角是登录登出，那这是设定，进去可以设定一些你的个人页面，对，那之后也可以自行研究哦。那这个是信件夹，这个网站本身是做成论坛系统，对，所以要进去之后可以和其他玩家做交流，对。然后这是搜寻，就是在站内的一些你想搜寻论坛的一些文章。那当然，内文大部分是英文为主，当然也有中文区，不过文章就相对比较少。那最后点这个是你的大头贴，点进去之后可以做更换。对，那它还是有限制哦。那长跟宽这里都有限制，那大家可以注意一下。再来是这个点名字之后呢，会进到你的个人页面。对，那我上面会有这栏，是因为我有赞助过这个游戏，所以它会个别给赞助过玩家的，会有一个永久的 user page 的这个栏位，所以大部分一开始进入这个游戏的玩家，大部分是会是这个页面哦。对，那它会显示说你的一些近期打的资，就是近期打的一些资讯，或者是说你的个人的一些累积的统计记录。对，那它这个游戏有4个模式哦，第一个是就是主要的25模式，音乐团模式。那第二个是太鼓，那第三个是 CTB，它是接水果，有点类似大风山那个接那种金币或接那种钞，接金币或接钞票那种游戏，不过也是有节奏性质。那最后一个是 Osu Mania，它这比较像是夏洛市哦，那就有点像是外面街机的 DJ Max 啊，或者是大家有接触过的话，是有点像 2D 叉 IDX 这类的，有点钢琴式的那种游戏，对。好，那我们主程式也安装好了，那我们先来做一个安装的动作。稍等我一下哦。好，那我们刚抓好的主程式在这边。那通常它在安装的时候啊，它也会有预设目录。预设目录会只是装在西槽，那如果有些人习惯把东西装在低槽啊，或是其他槽的话，你可以自己做修改哦。那也会呼吁大家，就是说 OSU 它玩一阵子之后，因为你会有大量的 map 下载，就是你的图、你的难度下载可能会越来越多，因为歌曲会蛮多的。那我之前也到几十 GB 或甚至破百 G 都有可能。对，那除非你只是休闲用，或者是说你会定期把图砍掉，那你可以放在西槽。以免说你的主程式，就你的系统槽爆掉了，那就安装吧，等它一下吧。我先喝一口水。好，那我们主程式安装完了。那它还是第一次开启的时候，可能还是会做一个更新的确认。Welcome to us.
食物的主体画面啊、哦，那一开始是这个是 play， 就是进行游玩。那第二个是 multi， 就是可以在网络上进行 MP 对战，就是和网络上像抓说明的和其他玩家对战。那 solo 的话就是可以刷榜用，或者是说你想刷那个排行榜这样子。那一开始如果你看不惯英文的界面啊，你先在 option 这边进来，第一个是螺丝，只能下面有个 language。language 这边啊，有个 select language 这边，可以把它调成中文繁体。那界面跟设定都会变成中文哦，那你们就可以，大家就可以会比较熟悉，可能就比较熟悉这个界面吧，就觉得哎、欸、有中文，不懂的都懂了这样子。对，那这边是打，这边输入你账号密码，那我这边先做个登录的动作。好，那我就登录喽。然后左上角会显示你的现在的状况，还有排名啊什么的。好，那接下来是界面的部分哦。因为我是直接从主人室安装哦，它预设的包装应该是就这五首歌。对。那我先介绍一下，下面有那 mod 哦 ，mod 就是。mod 就是其实它为了增加游戏的困难度，就是说，因为假设你今天打到100%，就是打到满分，那大家都满分的话，那就是变成说100%就是大家分数都一样，所以为了增加游戏的刺激程度，就是说让游戏变得更有趣，那它有提升的，就是说哎、欸，比分总分可以做一个改变哦。假设这个是 double， 它这个意思是 double time 哦，就是。歌曲的速度会变快，虽然说是 double， 可是它实际上是加快 1.5 倍哦。那它的总分的那个比加成哦，就会有多了 0.12% 的加成。那这个呢，它是会把那缩小的圈圈变缩小的圈圈，就是隐藏掉，就变成说你完全要去抓那个节奏。对，那也会有0.06% 的加成。对，那这 hard rock 呢，它是把圈圈变小。就是那个缩小，就是你要去点击的圈圈变小，而且相对的，它的那个判断300，就是最佳值的那个点，那个时机也会变得比较困难。对，那它主要是整体是为什么比例会差那么多？是因为你在 double time 的话，就是游戏的乐曲的速度会变快，所以基本上难度就会提升比较多，所以它的加成是比较多的。那最后介绍是这个 fresh shot 哦，就是它这有点顾名思义就是。会变成手电筒，就是意思就是说，你的圈圈周围就会变暗，那只有圈圈的中心点会比较亮一点点。简单说呢，这个是要背谱的、哦。那有些人特别热爱哪首歌的话，他就把它背起来，那分数就加成就比较高。对，那总共是这四个 mode， 可以增加你的游戏的比分，然后看，就是因为有这几个 mode 的存在，就是说可以让你。有机会上榜，甚至成为这首单曲的排行第一这样子。欸、那这个就比较，这个 Sudden Death 就比较没有加成的效果。虽然说有些人加是变成说好看这样，因为其实 Sudden Death 就是你只要有漏掉，它就会直接 fail， 直接进入这个游戏。对，那有些人就是要刷，就是觉得啊玩习惯了，或者是要让它榜上看起来、欸、好像加了很多东西。就会有这个效果。那这 perfect 呢，就是你只要有一个拍子打的不是最好的，就是因为它最好拍子就是300，再来是100，再50。然后我这边给大家看一下它的榜啊。假设我的好了，我这张谱最佳记录就是300，它是最完美的点哦。那就是打了六个100，然后50就没有，然后叉也没有，对。那这个是只要 perfect 的话，只要有100，就是除了300之外有出现的话，就是直接结束游戏。那下面呢，基本上对那个加成都不会有什么影响。这个 auto 的话，就是让电脑去打一次，然后你可以看它打。然后这个的话 ，spawn out 就是它自动旋转。不过这分数以前是没有算的、喔，不过后来改成就是说，因为它自动帮你转而已，但实际上游戏游玩的话。还是自己在玩，所以因为他帮你转，所以分数变低了一点，这样子。
那这个 autopilot 就是它会自动帮你移，它会自动帮你移那个游标，那你就是用你的滑鼠或键盘做点。那因为移动是电脑帮你移的，所以这也不会有分数。那这 relax 呢，就反过来，就是你负责移动，那电脑会帮你点击这样。那上面呢也是有音响加成哦。那这个是 head， 就是它会把速度变慢。虽然他说它的名字是变一半，但实际上是变慢乘以 0.75 的速度。对，也并不是完全是一半，但它的分数就会变得比较低哦，大概只有三成的分数这样子。那这 no fail 的话，就是你不管怎么打都不会失败，就是不会结束游戏，所以这个两个就相对，就是会有冲突。这个是直接失败，那这个是绝对不会失败，可是它相对比分是二分之一。那最后简单是，它圈圈会变比较大，那判别300的点也会比较宽松。对，那这些的话，大家在之后都可以自己去试试看，因为如果每个模式我这样试的话，那应该蛮久的吧。那游戏怎么游玩呢？大家可以看到右下角萤幕哦，我握的基本上大家一开始都是用滑鼠哦，不会有人一开始就会有绘图板或什么，除非你是已经借到了，那或者是你已经了解这游戏，所以你去跟朋友啊，或者是你自己买了绘图板或者什么的，因为通常比较大部分的玩家也还是用滑鼠在玩。对，那滑鼠的玩法有哪些呢？现在滑鼠玩法的话，大致上是分两个部分哦。就是有纯粹是用滑鼠，那加上滑鼠上的左右键做点击。对，那第二个方式呢是用加键盘哦。那它预设的点击的方式哦，我再确认一下。它预设的点击方式是 Z 跟 X， 还是一样不变哦。键盘上的利差。镜头上可能看不到，不过右下角的镜头应该还是多少看到我是这样按。对，那我先玩一张图测试给大家看哦，算是示范这样。假设我先玩这个，我先用第一个方式玩哦，大家可以看右下角我是怎么点击滑鼠怎么做移动这样。好，我先在这边说明一下，因为游戏开始的时候，左边是排行榜。那假设你可以刷，你觉得刷榜的话会在游戏中慢慢的往上推。那这也是蛮有趣的一部分哦。那你在暂停的时候移下来之后啊，这边可以设定你的背景的透明程度，因为有些人会觉得背景很鲜亮，那你的圈圈又很鲜明的话，那游戏会比较不好，就是比较难判别那个圈圈的那个位置。那有些人就会直接把它推到底，就变成完全是黑底的。待会它一开始就变成完全黑底。那这边的话是 disable 这个 snowball 啊，它是有一个 SB， 我们俗称 SB， 就是每张图你其实在每个时间轴的时候，你甚至可以做动画。这个游戏蛮有趣的地方。那就是因为有些动画其实做得很好看，但是如果说也会影响到游戏的。就是你如果只是享受游戏的点击快感的话，有些人会把它关掉。对，那第二个是这个 bitmap skin， 就是有些歌包它会内附这个皮肤，就是假设我们现在看到这 continue retry 跟 back to menu， 或者是左边这些，它会有一些改变，包括你游标。对，那最后是直接无视这个 bitmap 的这个音效，因为有些人会设置自己的音效。就是他习惯自己的点击的这个音效，并不是滑鼠这个音效，是游戏中这个音效。对，那我还是就直接先玩给大家看哦。
那基本上到这里算是纯属完全使用右手的玩法。那我现在改变一下玩的方式哦。这是加上键盘之后的玩法，所以滑鼠就只要负责移动就好，那点击就交给左手点键盘这样子。好，那一场打完哦，他会跟你讲说，哎，你知道这场打了几个300，几个100，几个50，甚至你失误了几次。对，那下面呢，你往下用滚轮，或者是右边应该是滑条，也可以往下移哦。他会跟你讲说，rank 的总分加了多少，那你的总积分又打了多少？那对，那这个排名算是旧排名，他可能过不久会把它删掉，因为我记录是打蛮多的，所以排名蛮前面的。对，那这里这个会跟你讲说，哎，你这次打的这首歌单曲的排名，那加了多少？是因为我之前有打过记录，所以它有一个正负值，会跟你讲说，哎，你进步了几名这样子。那这是 ACC 这样子。对，然后这里呢，移到这边，它也跟你讲说，你的整体误差值是介于几到几之间，这已经计算到毫秒，大家可以参考一下。那有些游戏中辅助的一些设定，可以建议大家可以开几样东西哈。第一样是，哦对，这边这有一个画图的这个地方啊，这个就是刚刚所说的 skin 哦。那这边可以看说，哎，这是预设的 skin 是这个样子。对，那大家可以另外去下载，或者是说有些人分享的。那我这边假设我这边换成我自己用的 skin 哦，稍等我一下哦。自己的 skin 都不知道放哪，好，算是找到了。哇，这里的话 ，skin 的话，通常会有一个 OSK 档，它是预设的 skin 的一个方式哦。那我这里先立即打包一个。然后做一个假设安装 skin 的动作这样子。OSK 档就是你可以去网络上找人家分享的，或自己弄一弄，然后可以分享给别人。点两下之后呢，它会自动汇入 skin。对，这里就会有汇入了。那这边就可以选，好吧，应该是它旧的跟新的 skin 还没有做好完成的统整。不过基本上已经汇入我自己的 skin， 它就会看到，哎、欸，
搭的是不一样。那我用的是 Note 300哦，因为当你打到正确的时候是透明的，打起来会视觉上比较不会有障碍，这样子就是造成说误判之类的。对，然后这里比较详细的设定，我可能之后会再做整理，跟大家做个介绍或者设定的方式哦。那这里再是主要的，另外的系统是因为除了刷榜之外，打排名之外，对，那你这边登录之后呢，这有一个 online users，那这里有一个线上聊天室哈，那这是预设的聊天室，就是大家所谓的大厅，就全世界都共用的哦。那这边建议大家，因为全世界目前共用的语言还是英文，所以建议大家不要在这边打中文，因为也会有管理员跟你讲说，中文的话请到中文专属频道。那怎么进去呢？这有一个加，点进来之后呢，这边我觉得不妨还是要看到英文啦，所以真的英文不太好的玩家也可以借由这个机会做一个练习这样子，因为这有个 Chinese，因为大部分人应该都看得懂啊。点进来之后呢，那我们再 Close，这边就会进入中文频道。那这边的话，里面就可以毫不保留的讲中文，甚至你里面带英文也不会怎么样。对，那当然，中文频道不会介意说什么你用韩文、用德文，基本上是比较不会。那基本上，除非你主要还是用德文或者是韩文或日文讲的话，还是去他们的专属频道。对，那他们是不会太介意说你就绝对不会用什么文。那上面的这些是什么呢？现在目前它会排列，这个是名片系统。那也就是说，它会排列说目前在线上的玩家，你看这个玩家目前第八、第16，那你也可以选模式，对，就太古模式的啊，因为每个模式都会有它的排名哦，对，每个模式都有它的排名，对，那这里可以整理出你的朋友，对，那这些亮出来都是我的线上好友，就是他现在线上的，那各种名片各种状况哦，那我现在是属于很闲置的，所以就会是蓝色的 idol，那这个呢？他正在看别人打图，就会是比较蓝，我是深蓝，他是比较浅蓝。他的灰色呢是正在玩图。那这个颜色呢是正在 MP 的房间。那他在 MP 开始之后呢，就会变成亮黄色哦。那这些黑色呢，就是它在显示说 AFK，就是他目前不在电脑位置上，或者是说他 OS 缩小，他 OS 缩小可能在做别的事。可能一段时间之后呢，OS 就会显示 AFK 的状态。对，那刚刚提到的是说，你抓的歌要怎么放进去呢？好，看来我们刚刚不是说抓一首，应该是《竞速木》一首歌吧？你可以直接点两下开启哦。这是这个档案，我先复制一下，复制到桌面。那这是 OS 自己档，这是歌曲包的，不能算是一个包，就是它是这首歌这样，你也可以移进去。OS 会自动汇入，或者是直接点两下，那 OS 主程式会自动汇入你刚才抓的歌曲，那你就可以做歌曲的游玩。对，那最后再补充一点，就是这里有一个 mode，这可以切换模式，因为如果你觉得 solo 就是 OS 的主模式觉得不太好玩，或者是想玩接触别的话，都可以点进去之后呢，它会自动切换成别的模式的榜。那当然有些榜是专属榜。它就会有不一样的状况，对。基本上预设这几首歌的榜都是共通榜，因为有些图是专门设计给夏洛侍者，或者是接水果，或者是太古这样子。那有别的模式就不能玩这样。啊，基本上新手教学部分，我觉得还是简单一点比较好。对，那基本上到这边。视窗好像移到中间了，好，那基本上介绍游玩差不多到这边吧。因为最后再提醒一点，就是主要的元素，大家也是可以透过这个 OSU Tutorial，反正就是教学。这个教学呢，它里面会大家可以一开始进来就先进来看一下。它游戏里面呢，会主要跟您讲说，它主要是有三个元素哦，就是这个点。然后这个一点一点的，那再加上滑条，那在里面它的名称是 slider，对，它会就是你要点着它，然后压制它滑过去，然后当这个滑条的尾端有箭头的时候，你记得要
压着它回去再回来这样子。对，那主要是由这点击是有两个合成，那最后还有一个是 spinner，就是旋转，就是不断的旋转就好了。就是我转一下好了，就是刚刚游戏中也有出现的，就是要转圈圈，就是压着它转。所以这有时候图有这个的时候，因为会因为大家转得快慢，所以有一些有的比较转得比较快就比较高分，有的转比较慢就比较高比较低分。对，那就是主要是由这三个做组成的，因为 OS5 的标准模式就有三个组成。对，那就可以光是三个就可以组成非常了不起的图们，非常多的图。对，那让大家做个挑战这样子。那今天第一次教学也差不多这样吧，之后可能会对于这个玩法，就是绘图板啊，我会增加绘图板的一些说明，还有设定或者是一些特殊状况。对，那这边提醒一下，一开始你是滑鼠的玩家，因为一开始大家不管是你可能目前手边还有玩其他游戏，对，那因为如果说你想玩了一阵子，我会觉得这想做一点更精进的设定的话，因为大家可以到系统这边，Z 的滑鼠设定里面有一个指标设定，这里有一个增强指标的准确性。这个勾起来呢，你的滑鼠如果移得很慢，它就移得很慢；可是你加快的话，它就会抛得很远。对，那移动上就会有加速度的辅助。可是如果勾这个话，对 OSU 的游玩其实是会失有失有失移动的准性。就比方说，你今天滑鼠往右移一点点，它就移一点点。可是一样是移一点点，你可能会因为快慢会有误差。那 OSU 这个游戏是比较要求移动的准确性，就你移过去移回来，应该距离是要一样的。那如果说今天开的加速度，可能就造成一些误差。可以建议大家，如果说在移动上要加强的话，可以把刚刚的精准度，在控制台、滑鼠这个指标设定这边，会有一个，这速度下面有个勾选，这个精准确性哦，就可以把它勾掉。那可能大家习惯精准度的勾选的时候，会觉得很顺畅。那勾掉之后会觉得，奇怪，今天滑鼠怎么移得这么慢？那可能就是需要花一点点的时间，这个适应啊，或者是说你把这个快慢做一个调整，就把它调快。这个调整就相对于滑鼠的那个 DPI，有的800，有的1600，那这个就只是把它调高。调高之外，调高之后呢，就是你的移动会比较快。那调得越多的话，你的滑鼠整体的移动性就不用移得那么累。那相对的越慢的话，就会移得很吃力。对，好，那上这堂课。我移得非常的吃力哦。对，那基本的教学大致上是到这边吧。那当然过程中可能都会我都有一些口误啊，或者是可能都会有口误，或者是说哪边说明不够清楚，或者是甚至有讲错的地方。那请大家就是说，如果真的有讲错，可以在影片的下面帮我做个注解，就是说，帮我提醒一下，哪边我没有。我讲的是错的，或者是说有更好的说法，那当然也欢迎大家在影片之后做个指正，因为毕竟虽然我玩 OS5 是大约5年的时间哦，那所以就是因为我这个时间有这个资，算是蛮资深的这个经验，所以今天才出来跟大家做个教学这样子。对，那当然厉害的人大有人在啊，那因为今天有这个闲时间跟这些目前手边的这些工具，那所以希望可以帮助大家更了解欧叔这游戏。对，那如果你到现在觉得，哪边我觉得，因为今天只是基础的教学啊，那你觉得哪边需要补充，也可以在我的影片下面跟我做个建议说，哪边可以加强，或者是说玩法，或是哪边可以多做说明。那之后预计可能会是对玩法吧，因为后来发现 OS5 蛮多玩法，不单纯是键鼠纯属键板，因为后来还有很多很多的变化方式。对，那我可能之后有时间的话，我会再上传玩法跟说明怎么操作。再来是在后面可能都历史课了吧，如果大家有兴趣想听的话，我也有时间也可以上传跟大家做分享。对，那今天教学差不多到这边。
希望大家会喜欢啦。那我们下次见喽，拜拜。